好，要继续来看蒸蛋了吗？它的功能，我是觉得它那个，比如说慢炖的功能啊，或者是煮饭啊、炖汤、浓汤的功能都很好，也很多机器都可以做到。只是说它同时有那个定温的这一个部分，我是觉得真的很棒。蛤蜊茶鱼高汤，刚刚小纪老师就是把蛤蜊跟水先把它煮开，然后蛤蜊开了之后就把它捞起来，全部都开完之后火就关掉，关掉火之后，这个就是蛤蜊高汤。然后等它放两周，我们再来跟蛋液做混合。关火之后泡茶鱼，茶鱼等全部沉到底部之后呢，再把它过滤起来。所以如果你要多加柴鱼也可以啊，如果说你不要再多加柴鱼没关系，就是蛤蜊高汤马西埃塞。那鸡蛋把它放进来，三颗150克到160克之间都可以，搅拌均匀。高汤的部分要放凉哦，要放凉。高汤的部分250，如果没有高汤用水也可以啊。搅拌均匀，然后调味料的话就是昆布酱油跟烹大师茶鱼粉，调味料这两种就可以了，这两种就很好吃的，因为你已经有做高汤了。烹大师的茶鱼粉，或者是这个阿金诺莫多的这个干贝粉都可以哈。我们今天用干贝粉，你帮我查一下啊。好，1小时。可是因为我们今天有用那个蛤蜊下去煮高汤，所以我会1小时再稍微少一点点，才不会太咸。如果你是只有水，你没有高汤，你就1小时平的。好，干贝粉，干贝粉跟柴鱼粉，烹大师柴鱼粉选一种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是昆布酱油，昆布酱油1大匙，大匙的短捏。然后一样哦，我这个是有蛤蜊的，所以我就不会放到1大匙那么满，大概1大匙的9分满这样子哈。下去蒸起来之后，你吃的时候如果觉得味道还是不太够，你可以再淋一点点昆布酱油在那个茶碗蒸的表面也可以。那这样调味就这两个就可以了，然后蛋液把它过滤起来。好，这样就行了。然后上面如果你就有一些泡泡，你可以稍微捞一下，不用捞得很干净啦，其实蒸完都很平整的。我们家三个人就是这样，一人刚好1小杯，刚刚好。蛤蟆的肉把它剥出来，你要在下面也可以啦，然后你也可以放一些比如说鸡腿肉啊，我想要虾子放上面，虾子放上面比较漂亮啦，所以我蟹肉棒就放里面。不用叫鸡肉吗？你想鸡肉你不要里面，但是咱嘛是买鸡肉的，好，鱼肉跟鸡肉也都要熟的下去吗？烫过就可以了。好，这样子我就是底下通常都是放那个蛤蜊还有鸡腿肉，然后还有好，把它均分3杯，然后呢，因为你想要漂亮的在上面的话，你就要等蛋进去蒸到它表面凝固之后再放上面的料。那你上面如果你还是介意说怕它会有一些泡泡的话，你就是拿汤匙再稍微把这个泡泡捞一下，大概捞一下就可以了，它蒸出来表面就会很滑嫩。我刚刚蒸里面就刚刚蒸萝卜糕，所以我里面还有水嘛，所以我就继续用这些水蒸，然后把它放进来，蒸架的平衡感要把它抓好啊。因为这个上次我已经有试过了，它蒸我们家这样3杯，将将好。啊，干嘛干嘛？不用，我上次有试过，不用盖，可以。虾子、鱼板跟毛豆，这个等一下蒸20分钟之后我再放。好，来继续，然后这样子我们开定温蒸蛋，我都是用85°C。然后呢，时间它会闪，等它闪一下下之后就换时间。时间一刚开始是50分，然后我们不用那么久，我们30分就可以了。然后按开始。全程是蒸30分钟，然后我们蒸到20分钟的时候，它表面已经凝固了。我们把上面的配料放在它的表面，它就会浮在表面了。然后我们再蒸最后的10分钟。肉需要先腌再穿烫过，还是不用调味直接穿烫？如果你要简单一点的话，其实你的肉啊，稍微撒一点点胡椒盐，然后抓一下就可以，就是让那个肉本身有一点点味道就可以了。然后下去穿烫，穿烫起来之后再放在蒸蛋里面就可以了哦。看它表面其实已经凝固了啦。然后我们把虾仁，因为这个碗比较小。所以我虾仁会把它这样子有点弯一下，让它有点比较卷起来，确定它凝固再放上去，小心不要烫到。好，然后鱼板，毛豆，它有比较凝固了，其实它在上面也是 OK 的。好，然后我们再把剩下的时间蒸完，上面虾子就熟了，就 OK 了。好，再盖上去，它剩6分钟。好，蒸蛋好了，你看它时间到，它就会叫了。好了，你要在里面保温也是可以的，超滑嫩的，而且真的是零毛孔，真的是零毛孔。你看，你会发现很弹，你看蒸好就可以吃了。你看它里面是不是很滑嫩？蟹肉在里面啊，你可以吃一下，吃给大家看一下蟹肉兄弟。嗯，你看里面这样真的很嫩，
零毛孔。觉得这台还蛮厉害的。蛤蜊跟蟹肉。哦，蟹肉。哦，そうですか。哎，其实早上吃蒸蛋也很不错，热热。现在冬天到了，早上也可以吃个蒸蛋。就用用那个蛋的料去吹啦，用外面炒，时间搞出来。啊，保温到早上啊。那哪天你们吃一点，不要吃。嗯，哦，蟹肉，它那个蟹肉的味道也很不错哎，蒸蛋。好。